大家好，我叫雷鋒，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就係關於強積金對沖一般常見嘅問題。未開始講之前，請大家幫忙點讚同撳埋免費訂閱嘅鐘仔，呢啲就係對我繼續製作影片最大嘅支持。多謝大家。問題一：取消對沖後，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計算方式有何不同？根據現行僱傭條例，月薪僱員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計算方法，為僱員每服務滿1年可得終止僱傭關係前最後一個月全月工資嘅2/3，每月工資上限為22,500元。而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最高款額為39萬元。取消對沖後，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計算方式和上限將維持不變。留意，僱員亦可選擇以終止僱傭合約前12個月嘅平均工資計算。日薪或健薪僱員可選擇以終止僱傭關係前最後工作嘅30個正常工作日中任何18天工資，亦可選擇以終止僱傭關係前最後12個月每日平均工資嘅18倍計算，以22,500元嘅2/3為上限，即15,000元。如僱員在2025年5月1日當日或之後入職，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全屬轉制日或之後嘅服務年資，計算方法與現行僱傭條例一樣，沒有改變。如僱員在2025年5月1日之前入職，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會以轉制日為界，分為轉制前及轉制後兩部分。轉制前部分，僱員在轉制日前最後一個月全月工資乘2/3乘轉制日前嘅服務年資。轉制後部分，僱員在終止僱傭關係前最後一個月全月工資乘2/3乘轉制日起嘅服務年資。如僱員在2025年5月1日當日或之後入職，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全屬轉制日或之後嘅服務年資，計算方法與現行僱傭條例一樣，沒有改變。問題二：如僱員在轉制前嘅僱傭期不足2年或5年，會否影響其享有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資格？現行僱傭條例下可享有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資格，在取消對沖後維持不變。將僱員嘅僱員期分為轉制前僱傭期和轉制後僱傭期，只用以計算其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及轉制後部分嘅款額，並不會影響僱員享有遣散費長期服務金年資方面嘅資格。問題三：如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總額超過僱傭條例所規定嘅39萬元上限，應如何計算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及轉制後部分嘅款額？如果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總額，即轉制前部分及轉制後部分相加嘅總和，超過僱傭條例所規定嘅39萬元上限，超出上限嘅款額須從轉制後部分扣減。換言之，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嘅款額維持不變，但以39萬元為限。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後部分嘅款額應為39萬元減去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款額後嘅餘額。問題四：取消對沖後，是否所有款項都不可再用以對沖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在取消對沖後，僱主不可再使用其強積金強制性供款累算權益對沖僱員在轉制日起的受僱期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即轉制後部分。取消對沖不具追溯力。如僱員在轉制日之前已受僱，僱主可繼續用其強積金供款累算權益，不論是在轉制日前、當日或之後作出。
亦不論是強制性或自願性供款。對沖僱員在轉制日前的受僱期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即轉制前部分。問題5：取消對沖會為僱員帶來什麼實際得益？取消對沖後，絕大部分僱員，包括服務年資長嘅僱員，獲得嘅權益總和，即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連同其強積金戶口內嘅僱主強制性供款累算權益，會較其在現行對沖制度下所得為多。僱主不可再使用其強積金強制性供款累算權益對沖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後部分。僱員可保留更多強積金累算權益作退休保障之用。至於在轉制日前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已達最高款額嘅僱員，他們在取消對沖後所得嘅權益總和，亦不會較其現行在對沖制度下所得嘅為少。問題6：取消對沖安排如何減低僱主在轉制日前裁員嘅風險？為何僱主在取消對沖前解僱僱員，有可能會增加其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開支？為減低僱主在轉制日前裁員嘅風險，取消對沖不具追溯力。就轉制日之前已在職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會有以下安排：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會以轉制日當時嘅工資，而非僱員終止僱傭時嘅工資計算。因此，無論僱員在轉制日後嘅工資有否增加，或在轉制日後多久才離職，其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嘅款額都不會增加。及僱員在轉制日後才離職，僱主仍可繼續用其強積金強制性供款累算權益對沖僱員嘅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因此，僱主在轉制日前解僱現職僱員，並不能節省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開支。在一般情況下，僱主在轉制日前解僱現職僱員，然後聘用新僱員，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嘅支出反而會更多，因為現職僱員整段受僱期嘅僱主強積金供款累算權益，可繼續用作對沖遣散費或長期服務金轉制前部分。我今日嘅分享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嘅收睇，拜拜。